主料，低筋面粉150克，黄油70克，鸡蛋一个，辅料，肉松30克，黑芝麻粉2克，盐3克，泡打粉3克，糖10克，面粉中加泡打粉、肉松、芝麻混合，混合后，黄油软化加糖、盐打发，分三次加蛋液，每加一次都打发均匀，打发成这样，加入混合粉，揉成球形，再压成一厘米厚的长方形，用刀切成条入烤箱中上层，170度15分钟。OK， 烹饪技巧，肉松与芝麻的量以口味定，也可用其他东东代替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